好，回到台湾顾问团，我们节目进入到第二个小时，在这里讨论的同时呢，我们关注是立法院的发展，更关注的就是关于整个九月政治风暴。现在呢，接下来哇，立法院都开议之后，政务真的是推得动吗？对马总统来讲，这个诉讼照走，政务也照推，但到底推不推得动？今天的立法院目前这个表现依旧是处于空转的一个状态，因为呢，江宜桦院长还是上不了台。那么现在朝野还在继续的协商，早上10:04协商到中间吃个饭，现在还在继续协商，都已经要3点了。好，这就是我们的议事的效率啊，大家等着看说哇，那待会的江宜桦院长如何一鞠躬王院长啊，称他一声王院长，然后开始进行报告啊，这历史关键的一刻，谁叫话之前说的比较早哈。好，那待会持续透过我们画面带你来掌握这个时刻立法院的乱象，立法院的根源问题在谁的身上？就在王金铭院长吗？还是就在跟他很麻吉但是很好来协调的立法院的这个民进党的党鞭柯建铭的身上呢？刚才我们聊到柯建铭的这个争议到底有多少，我们叫做不知道用罄竹难书形容对不对，至少我们今天没有办法在这边完全把它给列出来啊。他在整个事件当中关说事件是始作俑者啊，请王院长去帮他关说他个人的司法案件，他到底该不该请辞？欢迎观众朋友透过我们电话的一个投票表达您的意见。民进党在整个事件当中不能置身事外，而是在这里只是在乱而已哦。好，那我们看到柯建铭的问题这么样的多，大家批评也是非常之多，但是请教刘富密啊，但是问题是他就是动不了，不管你叫不倒翁也好，还是叫说他实在是对民进党太多的贡献。在刚才有讲到嘛，在立法院很多的朝野协商里头有很多妹妹嘎嘎的地方，别人不想碰不敢碰，他不怕，所以现在在立法院啊举世无双，民进党全部得靠他。立法院大家都诟病他说是密室协商哈，其实我倒不是完全这样看法。密室有的时候是解决问题，那如果密室是为了个别政党的利益或是个人自己的利益的话，那当然是要被批判的。是，可是你知道真的所谓在密室里面协商大部分都在解决执政党的问题，过去是为了民进党，现在为了国民党，这是不变事实。是，那这里面会不会夹杂很多立委的，比如说非常有力的资深的好几届的啊林姓立委啊，这个他的利益我是不敢讲啊，不是你啊，那别人了、啊、我必须讲，所以密室协商不是，我不能说它完全是错的，但是可不可以如果更透明一点，让民众不要再就像李瑶每个人都告你如果赔偿1块的话我就撤告。对，这是一个。第二个，我们不要把柯建铭讲得好像太了不起了，他没那么了不起，我说实话他也没那么大有 guts， 不过他是有求必应，这个我相信沈大佬不会否认。也跟王金铭院长有像哈，像他比王金铭院长恐怕还更有求必应。对，我跟你讲哈，这个扯烂无路部分当然也有了，但是我必须讲哈，我也不替他讲话。有的人被抓去关了，有人已经选都选不上了，或不当立委了，像我就没办法当立委了。他也没有被抓去关，也没有被判刑，即便很多案子都过，这个。也有一定的什么原因不晓得，我不敢讲，说嘛，我不敢讲啊，对，全部靠官说，那他就当总统了，也不可能，法官也不是他控制的，所以我在想说，我们在这边呢，也不要把立委都讲的说是神圣不可侵犯，或者立委通通是很烂啊，只要烂到一塌糊涂，不是，只是有很多的因缘机会，很多的这时空的背景，但是我们回头讲，如果大家一定要责怪说，他就是启动者，那可以把他抓去。那黄世敏就有点没有尽责了，那起诉他，你怎么拿去当行政处分来用呢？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大家在考虑的时候，我们绝对不赞成特权，也不赞成司法官说，但是他如果有的话，起诉他嘛。我这一点我始终觉得我的立场是没有变的。官说没有任何的法院可以起诉啊，不是，你只要认为他有妨碍到司法，你就要起诉他了。不容易那个官说的已经有很多人被起诉，不是没有啊。不是，你看那张通龙被起诉了1年8个月，被起诉了还判了1年8个月。是，那我补充一句话，所以我才觉得黄世云有这一点是很不负责任的，因为在如果依照特侦组提供的笔录，林秀涛基本上就是滥权不起诉嘛，滥权不上诉嘛。对，你既然滥权不上诉，你特侦组觉得很严重，黄世铭还要夜奔官邸向总统报告，那你就应该把林秀涛给起诉啊，是，把起诉了林秀涛，然后起诉了陈守煌，你才可以把事情调查清楚啊，到底官说为实还是检察官本身滥权起诉为实嘛，你才可以搞清楚啊。是啊、哦，来大佬，我们来澄清一下，我想大家又讲得很混了哈，因为那个林秀涛，我觉得最后。移送这个评鉴委员会以后啊，如果证据确实的话，我想会起诉的。但是国会议员是两回事啊，国会议员呢，不管你的黑资料有多少，除非那个案情很大，
而且很清楚，而且跳出手你就完蛋了哈，要不然引起的政治风波是非常大的，所以大家都不太敢出手。但是呢，这并不保证他们是很清白的。我必须讲啊，刘文雄说，柯建铭是有求必应，问我就知道。抱歉的，我从来没有求过他，我从来没有求过他，我怎么晓得他有求必应呢？还有，那你怎么知道他不好了？还有不是，你听我，你听我讲下面的。那这个林委员哈说他好意，他劝他的好朋友王建民院长说：“你不要跟他靠得太近，不要让他靠过来，这个人是有问题的。”但是我必须讲，以王院长做人之素害哈，比柯建民更有争议的人都靠得很近了，你怎么叫他不要靠太近呢？对不对？给那里头真侪迄落，色彩不好看的哈，有人在牢里，有人在大陆，要不然那一天在机场的场面啊，更伟大，你知道吗？真的更难看了。但是好，那回来我来讲柯建铭，我想跟各位相比，我还是比较稍微知道嘛。对，民进党跟国民党跟所有的政党跟所有的民间团体都一样的两种人嘛。一种就是洁癖稍微比较重一点的，比较没有朋友的啊，就像马英九这一类的，我也有一点类似那个了哈。那我们就是不会长袖善舞啦，朋友不多啦，雨水也不多啦，啊，完全就是说靠大家欣赏，要不然我怎么做立委可以做得下去呢？这是一种人啊。另外一种人就是像柯建铭啊，像王院长这一类的，长袖善舞啊，对哈，打开林杰弄出来水当当啊，还有真的每一个人都很好啊。这块两个是另外一种人，所以呢，他在民进党里头有一两个非要他不可的，比如说党中央每年的财政问题要让他处理，所以他都是财务长，总级这个预算的差额哦，要他去搞钱搞进来，把它填满嘛。所以每个党主席哦都是跟他很要好。还有哦，我跟你讲，民进党过去所有有争议的、有坐牢过的哈，每个人都跟他很好。还有我们的主席，你看施明德昨天出来讲话了，对啊，施明德难道不是柯建铭的好朋友吗？那以前最有争议的周伯伦不是柯建铭的好朋友吗？那这些人都不是我的好朋友，你就知道了。就天下就是有两种人嘛。天下就有两种人。但是我必须讲啊，除了这些案子以外，有人开始在读者投诉里头讲，难道只有这个案子吗？是不是有一大堆？但是我们没有证据，没有办法讲。是我必须讲，我最近常常有人，因为我年纪大了，很多人都问我说，哎，怎么养生啊？如何养生？是我都讲没有养生之道啊，你只不要残害你的生命就好了。我必须在这站在以前同志的立场啊，我觉得柯建铭啊，很多违背养生原则的事情，他都包了啦。你看他的样子，你看他的牙齿，我跟你讲，听说他最近是戒酒不喝酒了啦，要不然呢，我们可以想得到的，对身体不好的东西啊，他每样样样俱到。其实这个对他不好，你这个圣经讲的嘛，你赚得了全世界，你赔上自己的生命又有什么样呢？这个是圣经哪一章哪一节啊？如果懂这个道理，他不会想办法去赚得全世界了哈。那么现在讲到柯建铭，简直是不得了啊！这个万应公的形象恐怕比王建民院长有过之而无不及嘛。对民进党来讲，他存在的必要性真是太重要了。我补充一下了哈，是因为哈，民进党那些属于清流的哈，其实也很懒啊。他们对议事运作也不熟啦，尤其是对预算案呢完全不熟，所以他们虽然讨厌他，但是好像又没有他不行，因为他们在想，没有柯建铭的时代，那我们怎么去谈预算呢？因为柯建铭哦，每样事情都背得很熟。所以人家做坏事有做坏事的本钱啊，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对民进党来说，没有柯建铭的民进党恐怕会 run 不下去。所以没有柯建铭的话呢，哇，这个对苏贞昌主席来讲，恐怕连人头党员都不足。所以今年才会蹦一个这个黑道党员入党，都柯建铭总召一吆喝，哇，这个上百名、上千名就这么入党来了。听到这会觉得啊，怎么样？大家在讲王建铭的这个时刻，我们看到的国民党，那么民进党，那民进党的这个柯建铭更是一个不得了。但是今天呢，看到这么多狗屁高招的事情。大家能讲的就讲，不能讲的还是不能讲，但重点是他整个关注案完全无视，完全也不需要道歉，也不需要承认。所以我们请大家来看，他是不是应该在这个时候应该赶紧请辞，越晚一天请辞啊，对国民党对民进党来讲，其实就是形象以及你的理想性的很重要的临时，但是我们看不到这样的道德性在啊。所以请教鸿薇，柯建铭这个伟大的事迹啊，越讲就大家可能会觉得越加惊悚，但是可见的对一般小老百姓来讲，立法院到底在干什么？
一个王院长已经够大家觉得这个看的是有点伤心又难过，因为欺骗大家情感，你会关说，再加上柯建铭不得了，所以现在朝野协商又得看他们两个。刚才那个沈大佬说啊，最近有人投书说，他们只有这个案子吗？哈，对不对？如果是经常是大家可以这样互相去找个检察官啊，或者找这个检察署的总长什么检察长来关说一下，是不是只有这个案子？其实哈，就说在这次整个的程序里面，那当然大家会有质疑到说特侦组的动作啊，特侦组你是不是应该有些要去法办的部分哈？那是不是就是说大家讲的程序的部分？尤其这一次呢，在这个民进党里面特别去打，他不去关心那个官说的本质啊，他是不是有这个事实，而是说你是滥权监听。我必须要讲，就是说这个其实因为虽然也许有很多媒体啦，或者是说因为现在马英九的民调变得比较低，所以好像滥权监听大家讲着好像就鸡飞城市。那这里面其实黄世明有特别提出来，就是说这个监听案是因为当时办那个全民电通的，好，所以他其实有出示监听票。那你要知道，其实所有的在办这种国会议员其实他就有难度了，因为国会是来监督他们的预算的，监督他们的法案。你要去办一个国会议员，就已经很困难。更何况一个是民进党的大党鞭，开玩笑，这重量级。是。更何况另外一个是立法院的院长。好，所以这里面就说，当然就是可能就想说，是不是这里面还有其他的案子？那但是我必须要说，就是在所有的司法案件里面，这已经非常困难。但所以我们现在回过来的问题就是，今天柯建铭会不会下台？我敢打120%的包票，他不会下台。他为什么要下台？民进党里面有人要让他下台吗？也有很多人只是很微弱的声音讲说，我们民进党要不要回来去检讨一下这几个事情？就柯建铭本身他有没有问题？可是问题是，今天民进党的党中央、民进党天王级的人物、民进党的立委，哪一个人去质疑柯建铭？你在这个案子里面，你的角色是什么？你到底有没有真正的官说？对，并没有啊，因为这里面全部我就说，现在大家可以打迷糊战嘛，可以说你程序不正义，你是滥权监听，好，你是那个毁坏宪政，把这些哇讲的震天价响，好像变成说在整个政治上你非常非常正义，但是他不会去回过头来去看你自己在本身那个官说案的本质。其实我必须要说，就是说这个是大家质疑民进党的部分。这也是大家去质疑王院长的部分，没有错，就是说你今天你说国民党有没有追杀马英九，有没有追杀？因为大家在看整个的过程里面，确实手法非常粗糙，或者说不完备的地方。但是如果因此而大家全部不去关心那个官说的本质，刚我特别讲，因为这个官说案包含林秀涛院来来回，我老实说，我觉得台湾的检察官是什么样的水准啊？他在整个的他的笔录里面，后来又告诉你说，他因为他是被威吓的，或者说他忘记了，甚至说因为冷气开得太冷，所以他搞错了，冷气开得冷也会是一个原因吗？就林秀涛他自己的证词就翻来覆去，所以这件事情难道大家不要搞清楚吗？所以我觉得今天，比如刚才沈大佬讲到，就是说柯建铭他本身，他每天他的生活是怎么样，他的身体是怎么样，他是不是做了什么甚至有是不是花天酒地的事情？其实老实讲，我并不那么在乎，因为这是你的私生活、私领域的部分。但是非常重要，就是那个官说的部分，这绝对不是私领域哦，这绝对是公共的事务，而且非常重要的公共事务。是，难道都不需要去追究吗？好，我稍微补充一下，因为宏威有一点可能会大家有误解哈，就柯建铭被监听到。有官说的这一段不是全民电通的案子，如果是全民电通的案子，那就是非法了，因为监听票显然已经过期了。好，他被监听到官说这一段是因为有个法官叫陈龙和，他有个收贿的问题，是，然后为了查这个收贿的牵扯到的人，所以才去监听到柯建铭，所以他是另外一个案子。好，所以这个案子的监听票是没过期的，是，但全民电通那个监听票是已经过期的。这起引发的风暴当中，就说这个监听的一个合法性、适法性，但是呢，监听票拿出来了，批评也还是有，因为重点是监听 A 案看到了 B 案，于是 B 案就去查，就出现这次的所谓的官说大案。好，但是官说大案到现在为止呢，民进党的痛调就是说没有啊，柯建铭已经是无罪了，何须去官说呢？甚至所以有人会说，那你当初无罪是怎么来的？既然你在后头还在官说，希望法官不要再上，检察官不要再上诉，这样你真的就那个100%无
无罪定谳，连这么一点的小保险也要买，不过18万的、16万的这个一颗罚金也不愿意的话，那可见的哇，这个是太简单、太容易关说，还是习以为常的动作。但到现在看不到民进党一声的道歉，也看不到民进党想要来处置，这就是我们看到民进党的道德水准以及民进党总召柯建铭。好、接下来如鸿威所说吗？不会动就是不会动啊，哈，就继续坐在那里，大家怎么样看待这样子的民进党有这样子的党鞭？我们这个立法院现在是官说重重啊，这个大国民党的第一把交椅王金平官说，民进党第一把交椅柯建铭也官说，官说的问题应该怎么解决？党纪的处理不是一个处理的方法吗？为什么党纪的处理这次呢？对国民党来讲，对马英九总统、马英九主席来讲，引起的这个反弹这么样大。今天上午的我们在中天新闻在总统府跟马英九总统进行独家专访，这个时刻讲到关于这个党纪的处理，那么为什么大家在这里觉得国民党的处理有这么大的疑义？虽然呢，这个王金平走的是司法的途径，那司法的判决必须尊重，但是总统举了台联前不分区立委林世嘉的例子来做对比，显然台联的道德水准比较高吗？我们带您来看。我身为党主席，我必须要告诉大家我们国民党的态度。对这些事情，因为什么？这不分区立委，我强调，根据宪法的规定，根据大法官的解释，他是要反映政党他的意识跟政策的。你像台联的立委林世嘉，在7月1号就被撤销了他的党籍，16号就生效了，完全没有经过任何程序。为什么大家都没有去谈程序争议呢？他有没有经过台联的考纪会呢？他有没有机会让他申诉呢？都没有啊。为什么舆论都觉得好像那没有什么关系？最主要的就是不分区立委的设计，它是单一选区两票制，投政党那一票所产生的，它是要对政党负责的。区域的立委他如果做得不好，他的原选区的选民可以投票来罢免他，但是不分区立委没办法罢免的，他只有用政党用撤销党籍的方式才能使他失去这个身份，这个是宪法规定的政办。我们做这个事情都要合乎宪法的。好，强调要和宪。好，那么这个完整的一个访问还是在今天晚上的8点，请观众朋友锁定了。在整个九月风暴烧到这个时刻，马英九总统的首度接受的是媒体的专访，就是在今天晚上8点的中天新闻。好，大佬怎么看？一切都要和宪嘛，总统他的个性就是这样，一切依法，一切依法，法永远摆在第一位。总统的想法基本上跟我的想法是一致哈，不过他还是少了一两点啊，是，比如说你这样去动他。这个于法于宪都有据嘛，像何来违宪违法呢？是，但是大家会讲说，进一步讲说，他不只是不分区立委啊，他当上了院长啊，当上了议长，这是两回事啊。因为是大家都有投票，所以他的名义又往上高一层了。是，其实所以当初我就主张，也许我们的相关选举罢免法或者是宪法里头要规定，就说不分区的不可以当院长，啊，要么就是说任何人不管分区不分区啊，当了院长以后，他就要脱离原来的政党、那就今天就没事了嘛。但是没有改之前，对，马总统做的一点都没有问题嘛，对不对？所以哈，我接鸿威刚才的讲法啦，你今天最吊诡的事情，就说当事人，对，这个王院长，是他从头到尾就说我没关系，他也说没关系，这是在冷笑话啦。嘿 ，no， 冷笑话三句电话哦，弄20秒至50秒，用手机在很短的时间内就同一话题，要么就确认，要么就通报，要么就是给对方交代。对，有这样的冷笑话吗？我也常常冷笑话啊，但是是我们早上我们六个在健身房运动的人一起去洗三温暖，然后我们冷笑话冷了一个小时，那个才叫笑话啊。是。用同一个主题，用手机讲不到50秒，在很短的时间内，怎么是有这样的笑话呢？那柯建铭更可笑了。柯建铭说：“这些你给他安慰耶，这是政坛的潜规则啊。”所以哦，那这个好，当事人当然都要避开哦，就说尽量为自己脱罪。对，可笑的是民进党从他空头开始，就好像美国法庭的当事人这个被告的律师一样啊。被告的律师晓得说，我的这个受托委托人啊，他的 case 是很弱的，他的罪是逃不掉的，那他采取什么？采取程序的骚扰战嘛。所以呢，他今天做是什么？避开主题嘛，避开主题，周边骚扰。避开主题，周边骚扰。我觉得如果你是当事人，我可以谅解，毕竟是你的生死攸关的大事。对，你民进党呢？你民进党在帮王院长做周边程序的骚扰。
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可笑。嗯，好啊，讲到这里，大家怎么去连结民进党跟王院长之间的关系呢？既然刚刚看到总统举的是台联党立委林世嘉的个案，那么就请林委员好不好？这个你应该很清楚哈，林委员。那说啊，这个那林世嘉就是因为会计法的部分嘛，违背了党的决策，所以呢，他是跟记者同步接到他撤销党籍的简讯，在这看来，连辩护的机会都没有的林世嘉，是不是觉得台联党对他更狠？那现在看到王金平院长呢，只因为他也叫不分区立委，官说也违反党纪，但是提了个假处分，现在还可以继续长议事锤，因为多了个假处分的动作，所以院长，卡跳。这台联的事哦，我不说哈、哦。我作为一个政治人哈、哦，我是很重视政治的现实，这个 reality 哈、哦。嗯。王院长这个案子不是一个司法问题了，如果是一个司法问题的话，特侦组就把他起诉了。但你应该讲说他可能应该被起诉，如何如何。嗯、那有人说，那你是不是认为他是不是官说？对。我看了这个 TVBS 的民调哈、哦，是大概是十号做的民调，有大概33%的人说这是。官说，嗯，啊，涉嫌官说是。联合报11号到12号做的里面，有大概33%、34%，就差不多了。嗯，也认为说这个就是官说，所以是不是官说哈、哦？大家心里是有一定的念头。对，我不会去反对那些人说这个不是官说，啊，我至少认为这个是说那些话是不适合的啦，啊，不适合的。那我现在要讲回来一件事情在这里。同样的这两样民调里面，在开闸以前考机会做决定以前，马总统一再的中炮封击王院长，嗯，那个 TVBS 十号的民调就认为说，这样的中炮的不断的封击啊，是大概有46%人认为说太过了，如果说这是不对的，他们是反对的，嗯，开闸以后就是联合报的11号到12号了，有67%的人。认为撤销党籍太重，太重，太重。那我现在作为一个政治人哈、啊，首先我是国民党立法委员，我是中华民国的国会议员，嗯，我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啊？是，我有你说我有没有私心？我当然有私心。我希望我的党很好，因为我还是认为国民党比民进党好太多太多了。你就看国民党至少不会为一个他不喜欢的法案去占据主席台嘛？啊，国民党也不会像柯建铭，已经有48%的人接受民调说柯建铭应该接受民进党的党纪处分，到现在民进党没有任何人认为他要必须被党纪处分。是，苏贞昌当然赶下都来不及啊！服贸协议的辩论，本来大家都准备好了，不是要辩了吗？嗯，幸好有柯建铭这件事情呢、啊，让苏贞昌找一个理由溜走了， yeah. 对不对？不过苏贞昌人家不会忘记你的啦，你当过一个党主席，你这就没有诚信啦、啊、你既然要变，你最后去看到你自己跑掉了，我告诉你，你这样怎么选总统啊？你还是赶快回来再来变一次吧。我看马总统昨天讲话是充满了信心啦、啊、想变找不到对手样子，你不要让人家太寂寞了，这才是真正 lonely 的原因啦、啊、我看不变啊，谢长廷想变了，对啊，那也可以啊，是吧？那我现在要讲的件事在哪里，就是说整个处理的过程中哈，马总统是有犯错的，你不应该讲这么多的话，重炮不断的批评、嗯、尤其是考机会已经要做决定的时候，你那天早上还在开记者会，这个哈、哦、我昨天在总统我是有话就明说了、嗯、我说斧头砍树的那个痕迹太明显了，斧爪斑斑嘛、yeah. 尤其人家到了国外、嗯、是不是嫁女儿都不是很重要了，你也人家跟你请了假啊！你要在国外，你叫人家立刻要回来，而且一再的讲，你就让人家想到12道金牌、嗯，这个不近情理。不管怎样，你说程序正义重不重要？我认为还是很重要、嗯。那我的感觉就是说，现在有这么多人表达说惩罚太重，嗯，你认为党该不该在考纪方面、纪律方面做出一个反应？我认为应该是，你该不该给王院长某种程度的惩罚？认为说你就是连消委也不应该讲这些话、嗯、我认为应该是，可是我觉得大多数人会支持我的原因是支持我哪一点呢，就是说马总统你这里面是有违反程序正义的地方，你作为一个总统你应该说我交给考纪会处理，考纪会做出来任何决定我都尊重、嗯、他不是他一直想要去影响考纪会，嗯，我认为这个是不太好了。那我的感觉是这样，这一段这个是马总统如何回答你？
你昨天问他这考纪会前的重话，他有没有特别？我说好话，我先走了。哎，怎么这样啊？你知道，但是我跟马总统已经有通过电话，是啊，在这前几天我们都通过了电话，我们有交换了一些意见了哈。其实马总统也有展示了一些的弹性了哈。现在就是怎么样来处理问题？我的感觉哈，既然党里面是有申诉制度的，对，你让王院长回去申诉嘛。你去申诉，然后呢？我们的党有这个机制，按照这个机制来走。王院长应该记申诫，申诫该记什么什么就什么，该怎么停权就停权。你用这个方式来走，我今天再讲一句，我知道有些人不是满意我讲啊。我说你总统的智慧，可以当总统的是一般人吗？我想我们在这里面有些人，至少我就当不上，没有资格当总统。以王院长的政治的历练，你们没有办法找出一个解决的一个方案，让双方可以接受，也让大。全部百姓觉得说，哦，这个惩罚是恰到好处的，可以接受吗？如果找不到，我真的讲实话，我今天早上可能讲的有一点开玩笑了哈，说那就两条菜瓜嘛，都很菜嘛，就是很炫嘛，就 C 咖嘛，是可能这样讲不太合适，但至少我认为说这个事情已经不是单纯的所谓的司法问题了，这是个政治的问题，要拿政治智慧来解决。你让百姓哦坐立难安啊，我太太开了刀回来养病呢。没有办法睡觉几天，其实我也没有办法睡觉。你现在看股民们也紧张，我们到基层去来说，这会不会影响股市？那很多的股民说，那这样怎么办？台湾未来怎么办？是，你现在法律的程序可能拖很长，可能一个礼拜，可能几个月，甚至一年两年。那我请问你怎么运作？好，我们再回来讲，洪秀柱是我的好朋友，这个大家都知道的，非常要好的朋友，他就住在我的选区。他说：“那洪秀柱来当地方院长，动用警察权就好了。”我就给各位一个答案。洪秀柱副院长亲口告诉我，即使他当院长，他也不会动用警察权，因为警察权的那个 backfire 那个后坐力太强，没错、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天下没有一百分的政治人物哦，要解决问题。大事化小事，小事化无事，但是不能伤害原则。我到目前为止，我要讲哦，我并不认为这个不是官说、哦。第二点，我并没有说这为了说了这些话可以不付出代价，我并没有这样讲哦。我是说要恰到好处，让王院长心甘情愿的接受你这样党的处置，也让社会大众说 OK。这个我们可以接受。是，可是你觉得现在社会可以接受吗？67%的人。说这个惩罚太重，没有办法接受。那我们作为政治人，我们就要想办法。我说来说去，说实话了，我讲最后一句话：我们这个十个立委到机场去接王院长，我们心里都想说，这次看起来王院长大概惨了。我们是不是应该给人家一些温暖？特别人家嫁女儿，我的大儿子结婚的时候，王院长还是证婚人呢。马总统当然是市长，当然他也来了。人家出国回来，我们去给人家一些温暖，尤其他。一边是家里办喜事，一边招逢这么大的事情，而且前途茫茫，我们给一下温暖是对的。我告诉你，没有王派，有没有马派？我再讲一次，我是中国国民党派，我是中华民国派。我要求的是社会安定，让大家可以安心立业。马总统做了很多的好事，大家想想看看，钓鱼台的渔场的谈判，从李登辉谈到陈水扁，谈了16次，一点结果都没有。马英九有硬有软，那输了这么多的渔船去出动海巡署，这么多船去保护海钓船的时候，甚至冲到海巡署的船离海岸只有0.4海里，迫使日本这次给我们更多的渔场，而且第17次谈判就成功了。是，还有宏大兴这个广大兴的案子，7年多前民进党执政，渔船被攻击。人死一死一重伤，什么都没得到。是马英九处理的结果，也有很不错的结果。可不可以下一段再来、那马英九做了这么多的好事，世界经济也在转暖的时候，他是可以做一些收割的动作，却被这件事情现在里头民调掉到9%，我认为是不值得的。好，那到底值不值得？马英九总统今天上午接受我们的专访的时候，都有说清楚、讲明白。昨天我们晚上8点马英九总统的独家专访，我们现在先休息片刻。听不清。